很多小伙伴在购买软路由的时候呢，都会私信问我，软路由买什么样的更合适呢？多大内存才够用？硬盘要多大才比较好？究竟是买 ARM 的还是买 X86 的？这个确实是个问题。那一般在这个时候呢，大概率我都会说，那这些呢，要看你的实际的需求。不过说实话呢，我真的也不知道你到底有哪些需求。当然，我相信你可能自己也不知道，不同的架构会有不同的优势。功能跟性能也不尽相同，同样的价格，到底是买更强的 CPU 还是多加点内存和硬盘呢？那几个网口比较适宜？是不是 R2S 以上的产品都是智商税呢？那其实这些问题呢，并没有一个标准的答案，每个人的心里呢，都有一个属于自己的标准答案，这个呢，就是你自己的需求。那这期视频呢，就是让大家从根本上要了解软路由到底应该如何来选择，那怎么选才会更省钱，怎么选才能找到自己的真正需求。Hello， 大家好，欢迎来到金水神技能，我是金水。其实从根本上来说呢，软路由就是一台小电脑、小主机。那么作为一台电脑，它的组成部分呢，无外乎有主板、CPU、内存、硬盘、网卡跟机箱之类。CPU 作为电脑最核心的一个部件，也是整个电脑最重要的一个部件，同时呢，也是最贵的一个部件。那也就是说 ，CPU 的价格决定了软路由的价格，是软路由最重要的价格的因素之一。而软路由的功能属性呢，也决定了选择软路由就是选择 CPU 跟网卡。只要有足够强劲的 CPU， 才能支撑起软路由的各种网络功能。如果 CPU 不够强的话，有可能你连千兆宽带都无法跑满。我们把软路由安装上小板最新的固件，使用同样的基础带宽跟测试节点，给大家来做一个测试。大家可以清晰的看到 ARM 阵营除了 R2S， 那 R4S、R5S、R68S 都是可以跑满千兆带宽的。R2S 在拨号的状态下甚至无法跑满千兆的基础带宽。X86 全员都是及格的。甚至连跟 GO1900 同价位段的3700都是可以跑满千兆的。同时大家可以看到他们在测试时候的 CPU 的表现，就算同是跑满千兆带宽，那有一些 CPU 呢，那感觉像已经拼了老命了，那有一些感觉呢还没出力，那这个测试呢就已经结束了，非常的轻松。从这里大家可以看得出来，软路由的性能实际上跟它的 CPU 的性能是正相关的，相信大家也可以从一个侧面来了解到 CPU 在软路由中的重要性了。说完了 CPU 呢，我们现在来说一下内存。相信大家都会有一个共识，这个内存呢并不是越大越好，越大呢它就越快。无论你是 X86 还是 Mac 系统，那其实都是如此。只要满足系统的最基础的需求， 64G 内存跟 256G 内存实际上在日常使用的场景中呢，效果几乎是相同的。 OpenWRT 作为软路由现在普遍搭载的这个固件其实也是如此啊，当然不只是 OpenWRT 了， iQuy、 ROSE 这种所有基于嵌入式的 Linux 的系统的固件均是如此。Linux 本身它就是一个轻量级的，对内存的需求呢其实并不大。那比如 ROSE 的软路由，那官方的固件呢实际上只要512兆就够了， OpenWRT 呢基本上一个 G 也就足够了。大家可以看到我的软路由呢现在是 8G 的内存，日常使用呢不到 10%， 剩余呢可用可在 90% 还多呀。而且我现在还启用了不少的插件，待机量呢在35个设备，在这种情况下，日常软路由的纯物理机大概1-2G 的内存就足够了。那么这个是 X86 架构的， ARM 架构本身的功耗会更低，内存的需求呢也会更低。我这里呢有两个3399的 G4C， 它跟友善的 R4S 呢从架构跟布局都是一毛一样的。那这个呢是1G 的内存，那这个呢是4G 的内存。那我们用同样的带宽和条件和固件再测试一下给大家看。其实大家可以看到这个结果呢非常显而易见，网络性能几乎没有任何的差距。所以只要是在物理机下运行软路由，在家里待机量不大的情况下，你不会使用太多的插件，你不开 Docker 或者是不再使用虚拟机的情况下，1G 的内存呢是完全满足大多数人的日常需求的。那如果你要使用虚拟机或者大量使用 Docker， 那这个呢就另当别论了。那 Docker 的情况呢就相对更复杂一些。那如果你只是用网络数据交换呢，其实就还好。那如果是视频转码或者是播放，它就会占用相对更多的内存和系统资源。那以后有时间呢可以单开一集视频跟大家详细的说一下。然而在虚拟机的环境下呢，这个情况呢又不一样了。虚拟机本身对内存的消耗
和需求就比 OpenWRT 来的更多。那 PVE 和 Unread 它内存相对会要求的少一点，那 ESXi 那至少呢要 8G 以上才能安装。那只是理论上你开虚拟机越多，那你的场景越复杂就需要更多的内存。所以如果你想玩虚拟机，保险起见呢，我建议你还是上更多一些的内存，个人觉得 16G 起步吧。目前市场上 X86 软路由8到11代那都用的是 DDR4 的内存，3到7代呢多用的是 DDR3 的内存，那这些呢基本上都是笔记本的内存，那大家千万不要买错了。那在内存的频率上，1600跟3600对性能影响并不大，尤其是在 OpenWRT 下，在 OpenWRT 和虚拟机下基本上你是可以忽略的。但是呢给大家一个建议，就是尽量使用这种知名厂商的产品，这样的话你在使用的时候呢会相对稳定一些。好，说完了内存呢，咱们回来说一下硬盘。目前你可以用到软路由上的硬盘呢，主要呢是分两个大类，一个大类呢是机械硬盘，另外一个大类呢是固态硬盘。机械硬盘呢大概率呢是 2.5 寸的这种，像 ESPi 这种呢有预留孔的，你可以转接出一个完整的 3.5 寸机械硬盘的呢是非常非常少见的。而且呢固态硬盘的协议又比较多，它分为 SATA 协议跟 NVMe 协议，比如标准的 SATA 接口、 mini SATA 接口和一部分 eMMC 和 NGFF 都是走 SATA 协议的。目前走 NVMe 协议的暂时只有 M.2 接口的 NVMe 的固态硬盘。那还有在 ARM 架构上经常会看到的走 USB 协议的 TF 卡和 USB-A 口的 U 盘了。我们先把存储设备本身的读写速度咱们先放到一边，单从这几个协议来说，咱们一看这个传输速度呢就高下立判了。在我们的日常电脑使用中，硬盘速度越快，系统呢也会相应的越快，但是在软路由中是不是也适用呢？我们使用 N5105 给大家做一个测试，那么分别用 U 盘跟 NVMe 的硬盘来安装系统，大家来看一下启动的速度。大家可以看到 NVMe 呢一定是更快的，这个是毋庸置疑的。然后呢我们用软路由来拨号跑一些基础带宽，大家可以看到这个速度基本上是一样的，没有什么区别。再然后呢我们来跑一下科学上网，大家可以看到这个速度呢基本上也没有什么区别。我们再测试一下网卡的数据跟转发的效率，不知道大家有没有注意，在前面的测试中 CPU 会随着测试的进程呢有明显的波动，而硬盘的读写呢大家可以看到几乎为零，波动非常非常少，这就说明软路由在启动的时候呢几乎是把所有需要运行的内容呢都一次性的写入并运行在内存里，那很少会出现频繁读写硬盘的这种情况。那只有需要在大量读取交换分区或者是写入缓存的时候呢才会体现出这个传输速度跟读写速度的区别。那比如说你离线下一个电影或者是大量的数据文件才能体现得出来。在我们日常家庭使用啊，只要是网络交换，速度最快的 NVMe 跟最慢的 U 盘相比之下呢也是非常非常的不明显的。所以即使你用 U 盘当系统盘也是没有任何问题的。那么我相信你可能会要问了，那为什么软路由上还会有人用 NVMe 的协议去做硬盘呢？它这个速度再快又有什么意义呢？哎，这个您先别急，因为 NVMe 的带宽这个非常非常的可观，那未来呢是有可能增加非常多的扩展性的。在这儿呢先给大家看一个配件，大家可以看到这是一个 NVMe 转 6SATA 的一个转接卡。那具体怎么玩呢咱们以后专门有时间呢跟大家单说。传输协议说完了，那硬盘的容量该如何选择呢？ OpenWRT 本身其实占用空间是非常非常小的，大家可以看一下我日常使用的这个大小，我用的是小宝的固件，我安装了13个插件，两个 Docker 啊， 16G 的硬盘用了不到400兆，按照我正常的使用场景 1.5G 足够足够了。但是如果你要使用虚拟机或者是大量的 Docker 呢，这个就另当别论了，要根据你的实际情况和实际场景来确定。理论上来说，如果你要用 Docker 或者是虚拟机的话，越多越好。说完了硬盘，我们说一下网卡。现在软路由的网卡呢，目前在市场上主要是瑞昱跟英特尔两强争霸的这个局面。螃蟹家的网卡呢，相对便宜一点。如果不是大负荷的测试或者待机量非常大的情况呢，一般场景时下人肉是无法感知的。但如果你非要分个高下呢，英特尔的网卡呢相对稳定一些，兼容性也稍微强一些，而且也更容易驱动。对于虚拟机的玩家呢就更加的友好。所以如果你是纯路由的使用者，那只要价格能接受，闭着眼睛选都可以。那如果你要玩虚拟机啊，当然呢是选择英特尔的。另外呢从带宽上来分，现在呢主流的有千兆跟 2.5G 两种。2022年算是 2.5G 软路由的元年，
新品呢上市基本上都会搭载 2.5G 网口，那如果家里的宽带有在千兆以上的，或者说你在家里想组 2.5G 内网的小伙伴呢，我建议呢是首选 2.5G 网口的软路由了。当然也有个别像 R86S 这样的装有 10G 也就是万兆的光口，那现在北上广深等地呢已经慢慢出现了2000兆的这种入户光纤了，那万兆尚未来，有条件安装又不差钱的小伙伴呢可以先尝为快。那么双口跟四口或者是六网口应该怎么样的选择呢？实际上呢这应该看你家有什么样的设备，如果你家没有网线直连的设备，而且也有硬路由或者是 WiFi，那么两口的软路由呢应该就可以满足你的正常的使用。那如果网口不用呢，建议你上一个千兆的交换机啊，八口的也就才100来块钱，相比四口以上的低端的 X86 的软路由呢当交换机更为合适。因为软路由在转发数据的时候呢会有一定的系统资源的消耗，但是如果你的 CPU 足够强劲的时候呢你是可以忽略这一点。大家看一下，我用不同的型号来给大家做一个测试，大家可以从这个测试能可以看得出来，在用软路由拷贝文件的时候呢同时做网络测速，那软路由呢会牺牲一部分文件拷贝的速度，从而保证上网的流畅性。但是就算是像 GO1900 和3700这种普通家用，在数据上也是可以完全应付的， CPU 的负荷呢最大也就是在 50% 左右了，但是具体的情况呢咱们还要具体的分析。那如果你要想组 2.5G 内网的小伙伴呢，那目前推荐还是选择 2.5G 的机型，5105呢还是425呢，这些都是可以的，而且基本上都是可以承受本设备所有网卡同时转发的这个压力的。家庭使用来说，一个性能足够的软路由远比性能孱弱加 2.5G 交换机来得更为的划算，将来升级2000兆的光纤也是足够能对付的，就算没有猫棒咱们还可以用多万口聚合。所以选择软路由 CPU 跟网卡是重中之重，其次呢是扩展性，最后呢才是内存跟硬盘。我们直接说结论，价格差不多的前提下优先选择 CPU 跟网卡性能好的。网卡决定了软路由承载网速的上限，而 CPU 决定了软路由能承载性能的下限。扩展性限制了你能使用多少的功能，能玩出多少的花样。家里宽带超过1000兆的，或者有多条宽带的，想跑满千兆宽带的，建议使用 2.5G 多网口软路由，最起码也应该是 R5S 或者是 R68S 起。想在软路由上玩虚拟机 NAS 或者是安装双软路由的，最好的选择呢还是 X86， 而且呢性能呢你还不能选择太差的，在你钱包可以承受的范围之内尽可能选择 CPU 好一些的，3865以上啊，4417 4125 5105其实都是可以的。那么如果你单纯用当软路由的话，没有太多的设备需要直连软路由，而且家里的宽带呢只有一条，并且在1000兆以内， ARM 软路由呢其实是一个更好的选择，便宜还省电。500兆以内啊，建议选择 R2S， 500到1000兆建议 R4S 就完全足够用了。喜欢折腾私有云的，对网速没有执念的小伙伴，想体验最新固件和有一定动手能力的，可以试一下小宝的 eSpan， 因为他们呢会经常更新一些插件，用起来呢会非常有前瞻性。那玩软路由呢不仅仅是取决于你的钱包，而且也取决于你是否有一颗火热的热爱折腾的心。虽然不是人人都可以像王思聪一样拥有百万级的服务器来当软路由啊，当然如果你只要不怕费电，你也可以拿一个桌面的电脑一样可以玩得非常 happy。 好，看到这里呢基本上我已经把选择软路由的底层逻辑跟大家交代了一下，希望可以在你选择软路由的时候呢给你一些帮助。欢迎大家点赞、评论和转发，也欢迎大家一键三连，这将会对我有非常大的帮助。记得点开那个订阅的小铃铛，这样你才不会错过我任何一期最新影片的推送。感谢大家收看《金水神技能》，我是金水，咱们再见。